老虎只是森林之王吗？它也是火海逃生专家。野火来袭时，老虎会先嗅风向，再钻进地表探层下空洞避难。你以为出口只有一条吗？老虎凭记忆和地形选择多级逃生通道，所以别灰心，生命总会找到出路。请给虎王点赞吧！而森林火灾曾留下70米厚的碳层，想了解请到解冻之时相观看。如果你在火海求生，你最想拥有什么天赋？评论区说出你的生存本领，约定好订阅奇境生物馆，一起解开生物奥秘。